请先开经本，知足天寄送的第3首。如来往昔修诸行，清净大愿深如海，一切佛法皆令满，甚得能知此方便。这一首偈前面2句我们讲了2次，第3句一切佛法皆令满。清凉大师注子里头说，杂染本空，故前令灭。这个2句是说第1句的。佛法本具，故今令满。望见真行，二言相成。这个解释第3句。注解的文字虽然不多，意思相当具足。如来与大菩萨果地上的德行，德行呢，就是起心动念、生活行为与道德相应，就叫做德行。道是什么呢？德又是什么？道是心性的本体，德是心性的起用。换一句话说，他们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都能与自性体用相合，这是德行啊。自性体用里面确确实实没有杂染杂是指妄想分别，染呢是讲分别执着。在佛经里面讲的3种烦恼：无明、尘沙、见思。尘沙是介于2者之中，尘沙就是分别所以这个见思烦恼执着是纯是染污，尘沙分别呢，是一半是染污，一半是夹杂这我将用杂染2句话来说，2个字来讲。无明妄想是杂，不是染。
执着是染，不是杂。分别里面呢，有杂有染。这个是讲三大类的烦恼。这个三大类的烦恼障碍了我们见性。佛给我们说，心性的体用里头本来都没有。佛与化身大士证得，所以他们的生活，他们的言行与性德相应这是我们要学习的。佛教给我们要断烦恼。断烦恼从哪里断起呢？从自私心断起。自私自利这个念头，我们要觉悟，把我们害惨了。我们在佛经上得到的讯息，今天我们有缘聚会在这一堂，每一个人的善根福德都非常深厚不是你这一生呢才闻到佛法。我们在无量寿经上读到阿舍王子与500长者子，佛说他们过去生中曾经供养400亿佛，我们不比他差了。如果我们没有这样深厚的善根福德，这一生当中决定听不到这个佛法你要不相信，学佛的人有多少？几个人能够听到这部经？这是显而易知的事情吗？有智慧的人很多，有福报的人很多，就是没有机会听到这部经典。所以我们肯定过去生中所种的善根福德，绝不比阿舍王子500长者子不比他们低很可能还超过他们，这都是说实话。为什么无量界的修行还落到今天这种地步？原因在哪里呢？私欲没有放下。我们要觉悟，我们的亏吃在这个地方。起心动念还是为自己，做99%的好事，还有一桩自私自利，所以落到今天这个地步。我们要知道警觉，要知道惭愧要知道发愤。这一生当中，把这个毛病赶快改过来。如果不能改过来，这一生呢又空过了。
空过之后，千万不要以为，我的善根福德很深厚，来生一定还会遇到缘，来生不见得。你自己得好好的想想，盘算盘算，你来生能不能得人生？来生要能够得人生，五戒十善至少要能够打上80分、90分，来生才能得人生。自己给自己打分数，能不能达到这个标准？五戒里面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这是4重戒。每一条戒想一想，能不能达到80分？十善里面，身三业完全相同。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语有4业，不妄语，不两舌，不绮语，不恶口。意3业，不贪，不嗔，不痴。冷静去思维呀，我们做到几成呢？不符合那个标准，来生就不能得人生。换一句话说，不能得人生呢，就3途去了啊。愚痴堕畜生。什么叫愚痴？简单的说，这个世间好事坏事没有能力辨别，好人坏人也没有能力辨别，把好人当作恶人，把恶人当作善人，愚痴啊！没有能力辨别佛跟魔来生堕畜生道啊！没智慧，贪爱恶鬼道，嗔恚嫉妒地狱道。我们想想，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有没有这三种？贪嗔痴的意念，如果天天还造这个3业，而且贪嗔痴还相当严重的话，那么我们就晓得来生到哪里去？3途去了。很可怕了。所以你把这个眼光稍微看远一点，你就知道很恐怖眼前什么灾难不要紧小事一桩
将来到三途去了，这个麻烦大了。堕进去之后，什么时候才能出来？出来之后能不能再得人生？大问题。地狱道出来之后，多半是恶鬼出生。为什么呢？还债嘛。感应篇里面我们看到注解引用的经论，引用一些公案。还债，我们知道有变马变牛还债的，是披毛戴角还了。没有想到还有变成植物还债的。你想到越想越可怕，我们不断怎么行呢？大家都以为这个断很难啊，不知道断掉之后清凉自在那真舒服解脱了。不肯断，心胸下测，你的精神生活很苦重重绳索绑住，你不自由物质生活再好，也是富而不乐。佛祖为我们示现，为我们做榜样，真正放下了，真正解脱了，他的物质生活很贫乏，精神生活丰富，贫而乐。那种贫苦的生活，一般人都受不了。佛菩萨过那种生活，得大自在，得大安乐。这是我们凡夫没有法子体会到的。佛是得到真乐，离苦得乐，得究竟乐。大慈大悲，把这个方法传授给我们，告诉我们这种大自在大喜乐是我们自性里头本具的，不是从外来的。只要你放下一切杂染，你的果德就现前了嘛。果德是自性本具的，不是外头来的。佛也曾经为我们示现，在华严示现的华藏世界，在西方示现的极乐世界。实际上，极乐跟华藏就在眼前了。经论里头常常给我们讲，心静则佛土静
我们今天见不到华藏，见不到极乐世界，什么原因呢？我们的心杂染所以把华藏、把净土变成我们现在的依报一切法从心想生嘛，为识所变嘛。如果我们真的明白这个道理，真明白，才真回头没有回头，你还是不明白你那个明白了是似是而非的明白，所以不是真明白。真明白的时候，你决定真的做到了哪个人愿意吃苦，不愿意享乐？那才叫真的傻瓜，叫愚痴佛菩萨不愚痴个个聪明绝顶个个都是高智慧高智慧哪有不肯放下的道理？只有痴人才放不下。所以我们自以为高智慧，错了。你过得这么苦的日子，你哪来的智慧真有智慧的人过佛菩萨的日子，过神仙的日子，这是真的，不是假的。所以第三句是一切佛法皆令慢，慢不容易这首偈的关键是慢这个字。那我们看了这首偈看了这个字就晓得圣德天王是什么人如来化现的不是如来化现，哪能够有这个境界菩萨一切佛法不圆满等觉菩萨还有一品生相无明没破，还欠缺一分满如来果地这个是我常常给大家介绍华严经上你看到所有这些人物全是诸佛如来化现的不要以为他们他们真的是发生大事，不尽然，不是真正的发生大事发生大事当然有很多他们这些代表的人物不是发生大事就好比我们在念书一样，我们同学生是发生大事，学生当中选个班长，选个代表，那是佛陀化身，那不是真的发生大事如果真的发生大事，这不是他的境界他是真正做到究竟圆满了那么我们要问前面什么叫一切佛法？这个一切佛法就是一切法哪里是一切法呢？我们日常生活穿衣吃饭起心动念待人接物点点滴滴，那就是一切法一切法皆是佛法
这加了个佛字进去。佛是什么意思？彻底明白了，彻底搞清楚了。明白了，清楚了，到底是一桩什么事呢？一切法是业法，一是自信的，一切法是自信变现出来的，所以一切法是一法了，一法就是一切法。这个一法是什么？一法是自信。唯心所现，这个一法呢，又是任一法，随便念一法，任一法呢，都是一切法。我跟你讲，一切法是自信，自信是一切法，理事无碍。跟你讲，任何一法就是一切法，事事无碍，无障碍的法界，无障碍的法界，般若经上讲的诸法实相啊！诸位要知道，无障碍了，事事无碍了。今天科学家所说的无量不同维次的空间突破了，虚空法界空间，过去未来时间全部突破了，生活空间大了。你可以回到过去，你可以进入到未来过去、现在、未来这个界限没有了。四方四维上下的界限也没有了，这个才叫做一切佛法皆灵满，这是真正的圆满，究竟的圆满密教里面称为大圆满。这是我们本来面目我们应该要过这个生活。所以由此可知，我们迷得多深，我们活得多苦。这样深的迷惑，这么苦的日子，哪来的？自作自受，不是别人给你的。你自己迷惑颠倒嘛。迷惑的根源，执着这个身是自己执着这个念头是自己。外国哲学家比一般人聪明，哪是我知道这生不生活？什么生活呢？我思故我在。那什么执着第六意识能够思维以为这是我，错了佛说的高明，一切众生执着第七识生活，
第七是四大烦恼常相随我吃我爱，你说这个东西糟糕不糟糕呢？我的意思，大毛病所以学佛从哪里学起？最初方便破我执学随顺别人的意思，不要坚持自己的意思，这是第一步的功夫破我执从这里下手但是随顺别人，这里头有个原则，那别人都是恶的行为、恶的念头，我们怎么办呢？古大德有很好的教导，教我们他的行持要与性德相应，我们完全随顺；不与性德相应，我们要有智慧，要有善巧那就是说随顺当中我们有能力避免过失我过去曾经跟诸位说过大禹王的例子禹王孝顺父母他那个母亲是继母继母常常要害他他父亲也颠倒了，完全顺从他的这个后娶的这个太太时时刻刻想把他害死禹知道很清楚，绝不以为那是父母的过失，他念念只想的说我自己没有尽到孝顺，常常叫父母生烦恼这个才叫真正孝心尽孝顺怎么样呢？一切顺从他的父亲挖了一个井，挖井干什么？不是取水的，想找一个机会把他推到井里面去，活埋在下面。他知道了，清楚了预先到井里去挖个洞挖一个斜坡，有一个出口出去他的父亲把他推下去，他就下去了，石头压下去砸下去，他从那个小路那个洞里跑掉了这叫顺，这孝顺如果他真的愚孝，父母要到死就死了，陷父母于不义也，叫后人都骂他父母那哪里叫孝顺？你看看，这是高度智慧善巧方便这一类的事情，顺一生遇到的太多太多，最后父母感化了，回头了所以中国人讲孝道，24孝他排名第一了这是教导我们如何尽孝，如何把孝顺2个字做到孝顺，那个顺要有高度智慧，要有善巧方便
没有智慧的人不懂孝啊，也不知道怎么顺。真正在人事物上都能够尽孝，都能够做到恒顺。普贤十愿里面恒顺众生随喜功德，那个恒顺都是要像大顺那样的顺才对，才是正确的，不是感情的随顺，是高度智慧善巧的随顺。这个才是自他两利。这些大道理现在没人给我们讲了，只有靠我们自己读圣贤书做到圆满的觉悟。这个一切佛法皆令满，这个佛是觉悟的意思。对于一切法觉而不迷，都能够做到圆圆满满。清凉大师这个注解里头有一句话说得好啊：妄尽真心。真是不能修的。古人常说，淡除妄想莫求真实啊！你要有个心去求真，真就变成妄了，还是个妄想。只要把妄想除掉，真心自然就现前。妄想无量无边，佛把它归纳三大类：见思尘沙无明。我们现在换个名词来说，妄想分别执着，这个东西是妄立一切妄想分别执着所以我们要记住，要在生活当中真的干恒顺众生，随喜功德，样样都好不必要满我的意一切满我的意是增长我的烦恼，增长我的执着。只要不违背法性，哪一样不好呢？样样都好喜欢吃甜的人甜的好，喜欢吃辣的人辣的好，都好不能说我喜欢吃甜的，你们通通跟我一样，这不是横行霸道吗？那怎么叫恒顺众生呢？对人、对事、对物，绝不坚持自己的成见，这是我们学佛第一步必须要知道
诸佛菩萨没有成就啊，所以他能够恒顺众生。为什么？他没有成就啊，众生干什么都好啊，你喜欢佛好，你诽谤佛也好啊，你总有一个喜欢的吧？啊，你谤佛，要把佛灭掉啊，基督教好，佛就变基督来度你嘛，不是一样的事情吗？这是佛的善巧方便的。所以你也懂得是一切佛法了啊！耶稣基督是佛法，我看耶稣基督的时候，就是诸佛如来啊，所以我能随顺的啊！我见到耶稣的像，见到十字架，我也合掌，也行礼啊！啊，为什么呢？就是诸佛如来嘛，这叫一切佛法啊！所以什么叫佛法？破除执着是佛法啊，初级的佛法。破除一切分别，终极的佛法；灭除一切妄想，高级的佛法。如果我们还有坚固执着，一定要随顺自己意思怎么做怎么做，我们没入门呐。我们在佛法外面门外呀，没入门呐。这个要懂得，好像念书一样啊，这是幼稚园呢，1年级才算入门啊。我们念小学1年级都没有入进去啊。换一句话说，咱们无量劫来虽然善根很深厚，供养了几百亿诸佛如来，都是念幼稚园啊，从来都没有达到小学1年级入学的水平，没达到。在幼稚园里头老留级留的时间太长了。不是3年5载啊，留了无量劫啊，无量劫都念幼稚园，都出不了头，养得一生功高我慢，自以为了不起，还能不觉悟？应该觉悟了啊！所以希望我们这一部《华严经》能够在一块学习圆满啊！纵然不能够正果，也应该破迷开悟啊！如果说破迷开悟彻悟我们做不到，小悟积小悟成大悟，总应该要有大彻大悟那是明心见性，我们办不到，至少要做到大悟真正的大悟。天台大师讲的观行位、相思位这都算是大悟观行位是真干了
真正学了，这个真学就是不再随顺自己的成见不再随顺自己的烦恼习气了，这些真的放下了。随顺佛陀的教诲，这个要读经。在日常生活，起心动念，对人对事对物，这个念头才起，想一想，佛有没有教我们这样做？佛没有叫我们这样做，我们这个念头不能起，这事不能做。佛教我们这样做，那这个事情我们欢欢喜喜去做。这个人觉悟了。如果还做不到这一点呢，这个学佛的人在迷啊，没有悟啊。大悟的人那更不必说了，大悟的人清净心现前，正觉心现前，彻悟是正等正觉，那是分正位了。彻悟清净觉现前了那个地位是声闻缘觉全教菩萨相似位。这种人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生方便有余土观行位生凡圣同居土分正位生十报庄严土，这是四土九品的差别我们今天是一品烦恼都没断，这样的人有没有往生的呢？给诸位说，果真是一品烦恼没有断的，是决定不能往生，哪有这种道理？但是我们也看到，确实有一品烦恼没有断，他往生了这是什么原因？这一品烦恼平时没有断，往生那个时候断了。往生那个时候要不彻底放下，决定去不了那是那些人在临命终时候彻底放下了，妄想分别执着通通都没有了，纯粹是一句佛号行，决定能往生那我们听了，哎呀，很高兴，很欢喜。现在不断没关系，临终再断。试问问，临终你有没有把握去断？你有没有那个福气呀？古大德跟我们讲呢，这要具备三个条件的。第一个条件，临命终时神智清楚，一点不迷惑。第二个条件，遇到善知识提醒你，劝导你。第三个条件，你一听就觉悟了，马上就放下了。这三个条件缺一个都不行
所以我们想想的时候，我们到临命终时有把握这3个条件都去做吗？没有把握，现在就要准备资粮啊，靠自己啊！资粮如何准备呢？我现在就断。我临终才有把握，要断得干干净净的，就没有病苦啊。病从哪里来的？病从妄想分别执着而来的。我现在就把妄想分别执着放下临命终时没有病苦，欲知时至现在就断恶修善，累积功德做往生的资粮我们现在初具一点小小的能力，可以辨别是非善恶。我们知道，依照佛陀教诲修行是世间第一大善，第一功德。我们知道了，知道了要不干，把这个机会放弃了，太可惜了。许多人想干，不知道从哪里干起。我们今天明白了，全心全力在做这一桩事情。为什么呢？为这一生想永脱轮回。所以起心动念，只干一桩事情，主持正法，弘法利生，就做这一桩事情。效法诸佛如来，我们用法布施。这是我们能力做得到的财布施那一方面随缘，绝不有丝毫的勉强我们今天出家身份，接收在家心中的供养，供养的多，我们就多做财布施；供养的少，就少做财布施。没有供养，完全做法布施。何况佛在经上说真实话了，大千世界七宝布施，都不如四句偈为人言说。佛这个话是真话，但是一般人不相信。为什么不相信呢？佛这一句话他没听懂，他听懂了他就相信他以为的是呢，给人家讲一段经，讲四句偈，这个功德就超过大千世界七宝布施了。他是这么想的，这么想完全想错了那哪有那么大的功德佛说的话了，他真的是粗心大意佛讲是为人演说
言是什么？言是你自己真正做到了。你表演给人看，你自己真正做到了，那你不就是做菩萨、做佛了吗？言是给众生做模范呢，给众生做表率呀。说是众生向你请教，你给他解释。唐朝时候庞居士他表演了一招那是演呢他相当富有啊，他把他家里财富统统装在一只大船，大船划到江当中，炸个洞，整个沉下去了，不要了，写得干干净净。人家看到了，就向他请教了。他是居士啊，你既然不爱财，你为什么不把这些财物拿去做好事，做慈善事业？他就给他说了，先言后头说，给他说什么？好事不如无事啊！今天社会怎么这么乱？风气为什么这么不好？从前李炳南老居士说了，好人太多了。什么样的好人呢？好人好事啊！每个人自己以为是好人，每个人都想做好事，这个事情就做得乱七八糟了。极乐世界没有人好事，华藏世界也没人好事，所以天下太平人民安乐，人人守自己的本分呢，把自己岗位上的事情做好了，就大圆满、大功德。不是自己的事情，千万别插手千万不要去管它那么我们今天这个行业就是为一些众生介绍经典嘛，讲解佛法，这是我们的正业如果我们还做社会福利慈善事业，那不是我们的正业。诸位要懂得，佛法是教学，是社会教育就像一个学校校长他教员他们办的事业是教学生的如果说是这个学校校长老师们发了心了，我们做社会慈善救济事业，我们也不要上课了通通到外面去募捐去做社会，这个学校校长马上撤职查办，恐怕教员都要判刑这叫什么呢？不务正业哪一行有哪一行的正业，这个我们要懂得八正道里面讲的正业意思要清楚我们是参与这个社会行业太多了，现在不止360行360实在讲也不是数字，表法的，表圆满的我们在这么多行业当中选这一个行业，这一个行业一定要做到尽善尽美我们很清楚了解释迦牟尼佛这个行业是多元文化社会教育我们今天参与这个行业了，
就要好好的学这个行业里的规矩啊，要学这个行业里面的智慧啊方法，我们才能帮助这个社会，帮助一切众生呢。而佛又给我们定了非常鲜明的目标啊，我们帮助社会，帮助些什么呢？啊，佛讲三桩事情。第一个，帮助众生断恶修善，所以你一定要把善恶你要做出来呀！自己先要断恶行善嘛，啊，要做个样子，然后啊，教导别人断恶修善。啊，断恶修善有非常殊胜的果报，你要让大家看见，要让大家看得很清楚啊，看得很欢喜、羡慕啊，他才想学啊。所以佛法不招生，表演给别人看，让人家自己来啊。学只有来求学啊，连《礼记》上世间法都说：“知闻来学，未闻往教啊。”这才是尊师重道啊！尊师重道是尊重你自己的好学啊，善友才可帮助你。你自己对你自己所学所做的不尊重，别人想帮不上忙啊！所以尊师重道是尊重自己的德学，意思在此地。啊，更进一步啊，已经断恶修善了啊，更进一步帮助他破迷开悟啊，这是佛法的正教啊。说实在话，断恶修善是个手段，是个戒引啊，是小利益。破迷开悟才是大利益了啊！让他彻底悟入诸法实相，彻底通达明了宇宙人生的真相。果报是转凡成圣。所以转凡成圣是果上的事情，前面两个是因上的事情啊。你能够修因，你一定证果。佛家的多元文化社会教学，教的是这个东西啊。佛法教学要用现代化来祈求的是什么？帮助一切众生消灾免难啊，祈求社会安定，世界和平这是佛法的教学，华严经的教义。要想达到这个目标，
我们今天首先要做的。和不同的宗教，融合不同的族群，你才能做得到啊！使各个不同的族类都能够和睦相处。不同的宗教、不同的思想，也能够共存共荣，消除其中的误会、矛盾，真正能做到圆融和合。你们诸位想想看，世尊讲这部《华严经》是不是这个目标？和睦族群，融合宗教。但是《华严经》就讲这个。所以方东美先生早年把这个经介绍给我。70年代，英国汤恩比对世界人、对世人介绍大乘佛法，说道能够解决21世纪社会问题，只有大乘佛法跟中国孔孟的学说。这个话不是普通人能说得出来的呀！真正有学问呐，真正有远见。孔孟学说的纲领，宋朝朱夫子编了一部四书，孔孟的精华就在这部书之中佛法的精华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自古以来佛门的大德赞叹这部经典是佛教的根本法论，一切经皆是华严眷属根本法论我读四书，我很疑惑朱熹灵感从哪里来的？他怎么编得这么好？朱熹一定读过《华严经》，我想他的灵感是从《华严经》上来的。只有华严才这么美满有理论，有方法，还带表演你看那个四书编的跟华严很像华严中庸理论，大学是方法，论语孟子是表演。论语孟子不就是跟我们华严经53参一样吗？把中庸之理、大学的方法完全落实在生活上孔子孟子就像善财童子一样表演给我们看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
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这个孟子做得很圆满，孔子做的是大圆满。佛在华严里面有最圆满的理论了，最周密的方法了。后面用善财53位善知识，把前面讲的理论方法完全落实在生活当中，落实在各种不同行业之中，举出实际的榜样来给我们看。你说世间还有什么样的教科书能跟它相比？过去方先生讲古往今来世界上最好的哲学概论，没有人能跟他相比。方先生晚年在天主教辅仁大学博士班开华严哲学授课。他晚年在这个几个大学博士班授的课全部都是佛经。他讲过隋唐佛学、大乘佛学、华严佛学，全部讲佛经了。真实智慧，真实的受用。他老人家常讲，人生最高的享受只有学习华严的，才真正能够得到人生最高的享受。为什么呢？一切佛法皆令满，最圆满、最殊胜的享受所以天王的名字好在这个长行里面，诸位看到最胜功德床这个地方是略称的圣德最殊胜的功德床。床是比喻，有高显，高非常明显。最殊胜的功德就是清净大愿、清净大行，这么来的。清净的大愿大行，能令一切法都清净。正是所说的心清净了，身就清净。身清净，我们居住的环境就清净。无论是人事环境、物质环境，无一不清净。你说我没有见到清净你当然不清净吧？为什么？你心不清净吧？你怎么会见到清净的？菩萨跟我们坐在一起，手拉手，他见的是清净的，他心清净。我心不清净，我住秽土，他住净土。
我所住的环境处处缺陷，他所生活的环境处处圆满，这不是跟你说明境随心转，随谁的心转？随自己的心转。这个道理要懂啊！我们自己真的转过来了，境界转过来了，那些众生虽然心不清净，还有灾难，灾难也减轻。为什么？沾光了。祖师大德曾经很多次给我们透露这个消息。我们这个世间如果没有佛菩萨应化在这个地方，这个世界早就毁灭掉了。世界末日啊，早就提前千年万年了。幸亏有许许多多诸佛菩萨在此地。我们虽然照众业沾他的光，世界虽有灾难，还不至于毁灭。那么由此可知，如果我们要学菩萨，要学大慈大悲，要救苦救难，不是做不到，真做得到啊！只要自己做一个大的转变，自己真正有大觉悟，首先自度，自度什么？自己转凡成圣，转迷成悟了，这是自度了。那一切还迷惑颠倒苦难的众生沾光了，那就是度他了。他虽然能够免于大劫难，但是苦报还在后头啊。三途六道他不能够摆脱，所以还要认真去教诲。菩萨还要认真去做一个样子给大家看。要做断恶修善的样子，要做破迷开悟的样子。这是佛菩萨真正的慈悲，示现男女老少，示现各行各业。普门品诸位念过，应以什么身得度，他就现什么样的身份。菩萨没有一定的相貌，佛没有一定的说法。如果有一定的，他就有成见，他就有法可说了。他没有相，《金刚经》上讲得很清楚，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那是菩萨了。如果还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经上不是这么说法的。菩萨尚且没有四相，如来果地上哪里会着相？那有这种道理？不但相没有，法也没有。那么佛菩萨相从哪里来的？众生心变现出来的。楞严经上讲得好，随众生心，应所知量
啊，这么一回事情啊。说法也是这个原则说出来的，也是随心应量啊。所以佛菩萨说而无说，无说而说。现象呢，现而无现，无现而现。你看他多自在，这才叫圆满啊！这是一切佛法真的圆满了啊！我们要能懂得这个意思啊！愿解如来真实义，要知道怎样去学习啊！圣德能知此方便啊！最胜功德床天王他知道啊！给诸位说，知道就做到了啊！我们说我们知道了，知道做不到，没有知道，做到才是真正知道，做不到没有知道啊！千万不要把的时候做不到的自己也认为知道了，这是我们很大的障碍。为什么呢？你学就到此为止，不会再有进步了。如果真的明了，我没有做到，我知得不够彻底，知得不够深度，你还会往前面精进。真的知道彻底透彻了，你一定做到啊！为什么呢？这方先生讲了，人生最高的享受，你不要啊，哪有这种道理啊？啊，我学佛就被他这句话引诱进来的。所以我对方老师非常感激啊！这句话很中听，很有诱惑力那也是个人根性不一样。这句话我重复多少遍，对你们好像不起诱惑力啊！我听他说一遍，我心就动了。好，这首偈呢就到此地讲圆满啊。我们讲了3次啊。好，先下课啊。